说看到尸体在哪里啊？在里面哦，吓死我了。弃尸的方法也一样，所以很肯定是同一个凶手干的。这里是杨明德唯一可能会出现的地方。他除了说要杀你，他还说过什么话？整天说什么一家人是不可以分开的，这样就能够一家团圆。警徽天职，明天晚上9:08。你说看到尸体在哪里啊？在里面哦，吓死我了。弃尸的方法也一样，所以很肯定是同一个凶手干的。这里是杨明德唯一可能会出现的地方。他除了说要杀你，他还说过什么话？整天说什么一家人是不可以分开的，这样就能够一家团圆。警徽天职，今天晚上9:08。